作为一个结了婚的男人啊，什么事情最开心呢？那当然是老婆不在身边了，对不对？我准备回国几天啊，兄弟们，回国看一下我的母亲啊。那个我老婆不跟着，她在这边要带孩子啊。我回国先玩个十天半个月的再回来，带着我妈去旅游，你说好不好？好。好像挺不情愿似的啊。你不行，你回国你舒服，我在越南没有你我也舒服。没有我你舒服啊？那我就让你多舒服几天，我在国内待一个月再回来，你看行不行？我在越南我住完了。你这愿咋玩咋玩，你玩得开心好不好？我妈在防城港那边生活嘛，已经生活了几个月了，我要回去看一下啊。上次我回国到现在已经有三个月了，非常想她啊。那个回家看一看我妈妈，然后呢我跟我妈妈啊。男人你真想妈妈吗？想妈妈还是你想小老婆？没有小老婆，哪有小老婆，你这三个月回呀，中国意思中国是我的家嘛，我妈在那里嘛，肯定要回去。我妈如果在越南的话我就可以不回去嘛，对不对？说妈妈来越南住吧，我回去问一下我妈愿不愿意来。上次她来这里待了一年都觉得无聊，我要征求她的意见。她在防城港啊玩得挺好，我回家问一下啊。我是这样打算的，如果我妈愿意来越南的话我就把她接过来，如果她不喜欢来越南的话我给她换个房子，在海边呢给她找一套房子更漂亮的，然后呢面朝大海的，那个她出门就可以看到大海。我老妈喜欢在海边生活，冬天嘛防城港那边天气冷嘛，到时候我再把她接过来，我要看我妈的意见啊，好不好？嗯，我妈要来的话你同不同意啊？同意。你喜不喜欢？喜欢，我喜欢妈妈，我喜欢妈妈来越南玩。我和妈妈很少说话，是我中文不好。嗯，我不知道怎么说话给妈妈懂我。嗯，我怕我说错，然后我不说话。不说话。但我心呢，我喜欢妈妈。那个，我就这一个老妈了吧？我看看，我妈愿意来，我就接她过来。如果她不喜欢来越南这边，她觉得越南这边无聊，语言不通，然后电视也看不了。那个他去买点什么东西不方便啊，这边还是比较乱的，出门摩托车太多了，天气也比较热，看他怎么想的。他在越南待了一年呢，并不适应啊，他都已经75岁了，在国内啊他过得比较舒服一点。我在海边吧帮他找套房子也行，我带他去看一看，然后呢在那边先住一段时间，如果那房子住得舒服我就把它买下来，好不好？嗯，行不行啊？在海边买套房子行，啥都行，啥都行，你听老公。我没有说话呢。你我啥都。你没有意见是吧？是。没有意见就行，啊，就这么安排的。我准备一会儿啊，就买个飞机票啊，给这里头飞到海防，再给海防呢坐汽车到东兴啊，很快的。机票才几百块钱，不到500块钱就可以。说走就走啊！这两天收拾行李了，准备走了。到时候我回国呢，会多拍点视频啊。记录一下我在国内的生活，看看防城港的房子啊，值不值得入手，有没有合适的，看看他们房价多少钱了啊。以后的话早晚都要在防城港那边买套房子，有这个想法。那个到时候带我妈去玩一下，感谢老铁们支持啊，记录真实的越南生活。